兵起江东。项羽是跟着他叔叔项梁一起造反的。这是秦二世元年的九月，也就是大泽乡起义的两个月后。当时祁县周边得到消息的民众纷纷杀了秦帝国派来的郡守和县令以响应陈胜，史称江西皆反。这时项梁和项羽却在江东。江东和江西是古代的两个概念。我们知道万里长江经过鄱阳湖以后，有一段是斜行向北的，于是从九江到镇江就形成了一条偏南北方向的水路，以此为界，两岸分别称为江东和江西。江东即今苏南和皖南，江西即今苏北和皖北。古代的江西跟现在的江西毫不相干，正如古代的江南其实是现在的湖南。项梁和项羽所在的吴县当然是江东。吴县就是现在的苏州，春秋时期是吴国的国都，秦代则是会稽郡的郡治。听到江西皆反的消息后，郡守便请项梁来议事。为什么要请项梁呢？因为项梁是地方豪杰，社会名流。项梁一族原本是很显贵的，他们家世代都是楚将，因功勋卓著而被封在项，故以项为氏。项即今河南省项城市。2000多年后的风云人物袁世凯便是项城人。项梁的父亲项燕更是楚国名将。公元前224年，秦将王翦破楚，俘虏了楚王，项燕便另立昌平君为王，组织流亡政府在淮南一带进行反秦斗争。第二年流亡政府兵败，昌平君被杀，项燕也以身殉职。所以项燕在楚人心目中威望很高，陈胜起义要打他的旗号，原因就在这里。项燕兵败殉职后，项氏家人也流落民间。项梁则因为杀了人，带着项羽避仇到了吴县，并很快成为当地最有声望的人。现在天下大乱，郡守当然要找他来商量。这郡守的打算是要造反。会稽郡的郡守为什么要造反不清楚，也许他很清楚人民对帝国和帝国的官员有多么痛恨，不愿意落得其他郡守县令那样的下场。也许他清醒地意识到大秦王朝气数已尽，改朝换代势在必行，想趁机捞一把。也许这两种想法他都有。总之这郡守决定起兵，而且希望项梁和另一个人做自己的左右手。看来柳宗元说秦末天下大乱，有叛人而无叛吏，确实靠不住，至少会稽郡这位就是。而且如果他是最早背叛帝国的，那就还是首叛，尽管未遂。未遂是因为项梁不打算让他得逞。项梁为什么不肯支持郡守也不清楚，也许在项梁看来，与其你造反不如我造反，你反叫叛国，我反叫起义。恰好郡守要找的另一个人很可能是帝国的通缉犯，此刻正躲藏在深山老林或江湖沼泽之中。于是项梁说，你说的那人在哪儿，只有我侄儿知道。郡守便请项羽进来。结果是项羽进来后，项梁只看了项羽一眼，项羽就拔出剑来一剑砍下了郡守的脑袋。众人大惊失色，乱作一团。项梁却笑了，因为他太知道自己的侄儿是什么人。与陈胜不同，项羽原本是有条件接受良好教育的，项梁对项羽的培养也很用心。可惜项羽对任何学习都毫无兴趣，他先是学字，没几天就不干了，转为学剑，没几天也不干了。项羽说，
学会了写字，不过可以记下别人的名字，有什么用？学会了剑术，也不过战胜一人而已，不值得学。要学，就学可以战胜千万人的。项梁想想也有道理，就教他兵法。项羽这才大喜，但同样浅尝辄止。于是就连兵法，项羽也没学完。然而项羽的天赋却极好，据说他身长八尺余，才气过人，力能刚鼎，无限的世家子弟和小混混都不得不让他三分。项羽力气大，胆子也大。公元前210年，秦始皇南巡到会稽山，项羽和项梁一起混在人群中围观。当时23岁的项羽看得兴起，竟脱口而出说：“彼可取而代也。”吓得项梁马上捂住他的嘴巴。这样的愣头青，杀个郡守，真是小菜一碟。项梁则一把拎起郡守的人头，同时将郡守的印绶挂在身上。印就是官印，绶就是绶带。秦和汉的制度是一官一印，不像后来新官旧官都用同一颗印。但是项梁并非朝廷命官，没人给他铸印，只好先用旧郡守的。有了这颗官印，项梁便自任会稽郡守，任命项羽为皮将。这时旧郡守的部下和侍从百十人已被项羽一口气杀个精光。反抗暴秦又是大势所趋，人心所向，于是无限上下都拥护项梁。项梁起义成功。起义成功的项梁后来做了一个非常英明的决策，那就是接受范增的建议，立楚怀王的孙子为楚王。这是他们起兵9个月后，即秦二世2年6月的事。这时陈胜的死讯已经得到证实，陈胜部下另立的一个楚王也兵败身亡。项梁立楚怀王就等于填补了空白，也接过了旗帜。旗帜就是方向，旗帜就是力量，反秦的事业从此更加波澜壮阔，声势浩大。实际上在此之前，项梁的队伍就不断在壮大，原来分散在各地的起义部队和将领也纷纷加入项梁的行列，其中有一些变成了叱咤风云、改写历史的人，比如英布。英布是潞县人，本是平民，后来因为犯法受了情刑，所以又叫情部。英布率领的是一支土匪部队，但英勇善战。英布本人则先被项羽封为九江王，后被刘邦封为淮南王，最后被刘邦所杀。英布的加盟十分重要，但最重要的还是刘邦。刘邦来了。刘邦也是秦二世元年9月起义的。如果说项羽是贵族也是混混，那么刘邦是平民也是流氓。他的父母据说分别叫太公和刘媪，其实就是刘大叔刘大妈，可见是无名之辈。刘邦自己则据说小字季，即位一名邦，也就是说他当了皇帝之后才正式有了名叫邦。季也不是字，是排行最小的意思，所以刘季就是刘晓。刘晓的出生十分可疑，正史的说法是，有一次刘大妈睡在湖边，梦中与神相遇做爱，当时电闪雷鸣，天昏地暗，刘大叔跑过去，只见一条蛟龙正在他太太身上，结果刘大妈有了身孕，生下刘晓。显然这是装神弄鬼。
装神弄鬼是开国帝王们伪造历史的惯用手段，目的无非是要证明自己命系于天，君权天授，理当奉天承运。可惜话说过了头，就会露出马脚。也许刘大叔当年确实看到了什么，但可以肯定他看到的不是龙。这就是刘邦，或刘晓，或刘季。事实上，起义之前的刘邦确实是叫刘季的，之后则随着身份的变更，依次叫沛公、汉王、皇帝、高祖。但为了读者方便，本书一律称为刘邦。少年时代的刘邦好吃懒做，游手好闲，花钱倒很大方，以至于酒店的老板常常敲他竹杠，加倍收他的酒钱。不过刘邦的命运显然比陈胜好，成年后他居然当上了泗水的亭长。秦制十里为亭，十亭为乡，亭长是比乡长还低的基层干部，而且不占国家编制，不是官，是吏，还是小吏。问题是当小吏也不容易，前面说过，秦的制度是县以上设流官，县以下用土著，但土著为吏必须或者有产业，或者有德行。韩信就因为家贫无行而不得推责为吏，刘邦又凭什么当亭长呢？这是一个谜。其实亭长也不是什么美差，管着巴掌大一块地方，受理家长里短的民事诉讼，权不大，事儿不小，好处不多，麻烦不少。一般体面人家的子弟不屑于做，老实巴交的庄户人家又做不了，最合适刘邦这样的痞儿和混混。刘邦自己似乎也当得不亦乐乎，他甚至发明了一种竹皮冠，装模作样的戴在头上。除此之外，刘邦倒是没有什么官架子，依然嬉皮笑脸，吃喝嫖赌，打情骂俏，在酒馆里打白条赊酒吃。就连本朝太史为他作传，也不得不承认此人的最大优点是好酒极色。刘邦身上实在编不出什么励志的故事来。然而刘邦的天赋却很高，尤其是悟性极好。张良讲兵法出主意，其他人都不得要领，只有刘邦一听就懂。于是张良认定刘邦是天才，一辈子为他出谋划策。何况刘邦虽然没什么大本事，却也敢做敢当。他当亭长时曾押送服劳役的犯人到骊山去，一路上开小差的人不少，于是刘邦干脆把这些人的绳子统统解开，说你们都走吧，我也一走了之，没什么大不了的。这岂非英雄气概？当然是，至少也是大丈夫，拿得起放得下，豁得出去，就算天塌下来也敢拿命去赌。这样二的人如果遇到乱世，那才真叫生逢其时。二世元年的九月便正是这样一个时候。陈胜吴广起义的消息传到沛县后，沛县的县令就慌了手脚，因为其他郡县响应号召的民众都把自己的郡守和县令杀了，于是沛县县令决定投靠陈胜。这又是一个叛逆，而且由于沛县起义比吴县可能还早几天，因此他才是首叛。看来柳宗元所谓有叛人而无叛吏，也只能解释为没有存心反叛的。可惜沛县的这个县令也没做成叛徒，没做成的原因在萧何和曹参。萧何和曹参都是大汉王朝的开国元勋，当时则是沛县的吏员。他俩对县令说，大人本是秦的官员，现在起兵反秦恐怕难以服众，因此就算要反也得多找些人来帮忙。于是县令说，那就把刘季找来吧。奉命去找刘邦的人叫樊哙，此人也是大汉功臣，当时却是狗徒。物以类聚，人以群分，
放跑了囚犯的失职亭长刘邦藏在哪里，当然只有樊哙这样的人才知道。刘邦欣然前往，县令却出尔反尔，后悔的原因当然是害怕刘邦进城以后自己控制不了局面，因此他紧闭城门，坚守城池，还打算杀了萧何、曹参。然而这时的沛县已不是这个狐假虎威的县令可以做主的了。萧何和曹参逃出沛城与刘邦会合，刘邦则将一封帛书用箭射入城中，便告父老乡亲。而且他号召沛人的口号也是陈胜的那句话：“天下苦秦久矣。”于是沛人杀了县令，开门迎接刘邦，沛县起义了。剩下的问题是谁当领袖，谁来牵头。刘邦谦让，其他人则不敢。萧何也好，曹参也罢，都是读书人，读书人是没几个敢造反的。樊哙倒可能敢，可惜威望不够。推来推去，刘邦成了众望所归。从此刘邦被称为沛公。这就跟项梁的情况极为相似。项梁起义后便率兵从江东到了江西，与陈英的部队联盟。陈英原本是东阳县的书吏，东阳人民起义后，陈英像后来辛亥时的黎元洪一样被强迫革命，当了义军领袖。陈英与项梁联盟后，东阳人又要陈英称王。当时陈英有兵20000人，项梁只有8000，当然该陈英做老大。但是陈英打死也不干。他母亲对他说：“报得大名不是好事，不如跟在后面，事成可以封侯，兵败也不难逃亡。”于是以项梁为领袖。也就在这时，英布加入了项梁的队伍。此后刘邦因势单力薄也来加盟。此前项梁已经收编了陈胜的旧部，占据了陈胜的故地，拥有了下邳、彭城、胡陵、薛、襄城。刘邦的到来正是如虎添翼。有了英布，又有刘邦，再加上有楚怀王为旗帜，项梁的事业风生水起，项梁的部队所向披靡。他取刚府，救东阿，屠城阳，侵濮阳，掠雍丘，攻定陶，数破秦军而斩李由，中原半部进入囊中。大秦帝国的形势却相当不好。到24年6月，原来的6国都已恢复，而且除燕王韩广外，齐王田氏、赵王赵歇、魏王魏豹、韩王韩成、楚王芈心都是王室旧族。秦始皇的革命成果全部打了水漂，地盘也丧失殆尽，帝国岂非命悬一线，危在旦夕。更可悲的是，他们自己也在加速灭亡。秦二世找死。加速帝国死亡的是3个人，胡亥、赵高、李斯。首先是李斯，前面说过，胡亥那里是只能报喜不能报忧的，但事情真闹大了，恐怕想瞒也都瞒不住。各地纷纷起义的消息终于传进了咸阳宫，但胡亥是照例不负责任的，他的办法是拉下脸来痛斥丞相无能，并让他拿出方案来。这时李斯开始犯浑。李斯给出的对策是加强君主的专制，加重人民的负担，加大责罚的力度，加剧刑法的苛严。他说，如果官员和民众都自顾不暇，哪有心思和能力造反。这真是混账逻辑，一派胡言。胡亥却龙颜大悦。
李斯为什么这样出主意？也许是要讨好皇帝，也许是他真没办法。但不管怎样，后果都很严重。抽税重的被视为能员，杀人多的被视为忠臣。路上的行人有一半是受过刑的，咸阳的街市有一半躺着死尸。天下原本就苦秦久矣，现在岂不更加咬牙切齿？李斯之所为，岂非助纣为虐，与天下人为敌？助纣为虐的结果是，把自己送上了断头台。秦二世二年六月，项梁立芈辛为楚王。是年冬，胡亥下令将李斯入狱法办，公开的罪名是剿匪不力，内定的罪名是通匪谋反，办案人则是赵高。赵高早就想陷害李斯了。李斯和赵高原本不是一路人，仅仅因为当年秦始皇病死在沙丘，他们要废扶苏而立胡亥，这才勾结在一起，因此只是共犯，不是同党。实际上，李斯和赵高连狼狈为奸都谈不上。就在反秦浪潮此起彼伏之时，他们也在窝里斗。只不过赵高更加心狠手辣，胡亥也更加宠信赵高。赵高很清楚胡亥的软肋在哪里，他对胡亥说，当年的沙丘之谋，丞相也是参与者，现在陛下当了皇帝，丞相却并没有封王封侯，他会没有想法吗？胡亥心里一动。赵高又说，丞相李斯是哪里人？楚人。反贼陈胜是哪里人？也是楚人。丞相的长子李由在三川当郡守，从来就不肯积极剿匪，这难道不说明什么问题吗？胡亥心里又一动。如此再三的结果是，李斯终于下狱。但李斯问心无愧，自认为真相可以大白，于是他给胡亥写了一封信。这封信名为认罪，实为辩诬，倒是很值得一读。然而这些都没有用，赵高把李斯的认罪书往地上一扔，不屑一顾地说，一个囚犯上什么书？于是李斯只好去死。李斯是以五刑论罪腰斩于咸阳的。五刑就是除了刺字涂墨、割掉鼻子、斩去脚趾之外，再加割掉舌头。因为李斯犯了诽谤罪。当然，腰斩之前还要痛打，腰斩之后也仍然要在刑场上当众剁成肉泥。据说，李斯受刑前曾对他的二儿子说，如果我想跟你一起牵着黄狗到东门之外追逐狡兔，还能够吗？当然不能。一代名相李斯就这样被诬陷而死，他为大秦所做的所有贡献也被帝国忘得一干二净。作为被害人，他当然死不瞑目，但他应该知道，按照他们法家思想缔造的帝国是没有人性的，也是不讲道理的，那根本就是一架绞肉机，在这架绞肉机里谁都没有安全感。想当年那位天才的思想家韩非不也被诬陷而死吗？诬陷韩非的人不正是李斯吗？诬陷的手段不是跟赵高一模一样吗？那么李斯临死前还会想起他那位老同学吗？李斯死了，下一步就轮到胡亥。胡亥是被赵高发动宫廷政变逼死的。这时赵高已接替李斯做了丞相，刘邦的部队也已经攻下了武关，胡亥则真正成了孤家寡人。于是赵高的同伙冲进宫中，隶属胡亥的种种罪状逼他自尽。胡亥说，还能见丞相一面吗？政变者说，不能。胡亥又说，
给我一个郡，做王可以吗？政变者说不行。胡亥又说，做万户侯可以吗？政变者说不行。胡亥又说，做老百姓可以吗？政变者说，算了吧，我等是奉丞相之命为天下来杀足下的，足下说的再多又有什么用？胡亥也只好自杀。据说胡亥临死之前身边只剩下一个宦官。胡亥问，事情到了这个地步你知道吗？宦官说知道。胡亥说，怎么不早告诉我？宦官回答，臣不敢，要是早说还能活到今天吗？胡亥一句话都说不出来。是啊，一个人如果半句真话都听不到，岂能不失败？一个政权如果弄得人人都不敢说话，岂能不垮台？其实胡亥原本也没那么混蛋，当年赵高怂恿他矫诏篡位，他再三不肯。胡亥说，废兄立弟是不义，不遵父命是不孝，弄虚作假是无能，就算得到了皇位，天下也不服，自身也难保，国家也危险呀。这些都是明白话，怎么后来就鬼迷心窍了呢？同样，后李斯时代的大秦也原本不是一点希望都没有，因为没有李斯，还有章邯。不幸的是，章邯也不被赵高所容。更不幸的是，章邯遇到了一个比他更加英勇善战的人，这个人就是项羽，而他们俩一决雌雄的地方则在巨鹿。巨鹿之战。巨鹿是章邯的滑铁卢。章邯是在帝国处于紧要关头的时候受命于危难之际的。之前他的官职是少府，掌管着山林湖泊的赋税。当时陈胜的一支部队突破函谷关，进军到隘，眼看就要攻进咸阳。情急之中，秦二世只好启用章邯为将，让他带兵前往平叛。这一回胡亥总算聪明，章邯确实是军事天才，刚一上阵就连连得手，杀陈胜于下城府，灭魏咎于临济，破项梁于定陶。当时在临济，齐王田丹和楚将项陀都应魏王魏咎之请来救援，共战章邯。结果怎么样呢？田丹战死，魏咎自杀。章邯岂非也是一代名将？然而要战胜项梁却不容易。临济之战后，项梁率领楚军继续作战，先后破章邯军于东阿、濮阳、定陶，项羽则与刘邦并肩作战，破秦军于雍丘，还杀了李斯的儿子李由。这个时候是没有理由认为章邯会胜的，项梁自己也这么认为。事实上，在节节胜利之后，项梁已不把章邯放在眼里，每次提到章邯都是一脸的不屑。他没想到章邯并没有气馁，他更没有想到秦二世会大批调兵增援。结果章邯反败为胜，大破楚军于定陶，项梁也战死在沙场。章邯战胜楚军后，便乘胜前进，渡过黄河，一鼓作气攻入赵境。这时原来的赵王武臣已死，新赵王是赵歇，张耳和陈馀则一为相一为将。赵军被章邯击败后，赵歇、张耳、陈馀都逃进了巨鹿城，并向楚王频频求救。唇亡齿寒，楚怀王不能做事，
问题是项梁已死，谁来将兵？怀王选择了宋义。宋义这个人以前是做过楚国令尹的，他早就劝告项梁不可轻敌，也料定项梁必定失败。他甚至在出使齐国的途中对迎面相遇的齐使说，大人慢慢走，到得晚还能幸免，早早赶到定陶只怕就没命了。这当然是先见之明，也可谓知兵。于是楚怀王任命宋义为上将军，项羽为次将军，范增为末将军，率兵救赵。其他各部也都归宋义统领，号称青子冠军，也就是公子上将的意思。项羽却看不上这公子哥，宋义也似乎让人看不起。他率领部队走到安阳便按兵不动，一停就是46天。他的想法是要静观其变，让赵军和秦军先打了再说，秦军败了就趁机打落水狗，如果赵军败了，秦军也会疲惫不堪，楚军仍可乘虚而入，捞他一把。于是宋义不理军事，天天设宴饮酒。项羽忍无可忍，在项羽看来，宋义的想法无异于痴人说梦，以秦军之强大，赵军根本就不是对手，哪有什么胜利成果可以分享？秦军灭了赵国以后也只会变得更加强大，又哪来的可乘之机？什么我乘其弊，简直放屁。何况赵国盼救援望眼欲穿，怀王忧社稷坐不安席，现在天寒地冻，大雨倾盆，战士们饥寒交迫，只能吃豆子和野菜，你宋义却觥筹交错，酒绿灯红，有心肝吗？更糟糕的是，宋义还下了一道命令，但凡猛如虎、狠如羊、贪如狼、不听指挥的，杀无赦。这当然绝非项羽所能接受，他的回应也很简单，一剑砍下了宋义的脑袋。对此无人表示异议，楚怀王也只能硬着头皮任命项羽为上将军。担任了上将军的项羽立即命令英布等人率兵20000火速救援巨鹿，然后亲率全军渡过黄河。过河的时候，项羽下令凿沉所有的渡船，砸碎煮饭的顶锅，烧掉居住的房屋，只带3天的口粮，以示拼死一战的决心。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成语，破釜沉舟。破釜沉舟的楚军兼程北上，一到战场就与敌交手，破其防线，毁其壁垒，断其粮道，乱其阵脚。结果秦将苏角被杀，王离被俘，涉嫌自焚，巨鹿解围。项羽一战成名。是的，项羽真正成为历史人物，起点就在此战。当时前来救援的各路诸侯在巨鹿城外建起的壁垒不下10余座，秦楚两军作战时，他们都从壁上观。楚军在战场上杀声震天，锐不可当，诸侯军在壁垒上看得心惊肉跳，气都透不过来。等到战后他们来拜见项羽时，无不战战兢兢，匍匐在地，只敢用膝盖着地，跪行进入辕门。于是项羽当之无愧地成为诸侯联军的总司令。这一年他25岁。现在轮到章邯纠结了。章邯兵败的消息传到咸阳，胡亥龙颜大怒，谴责之令频频下达。章邯派人到咸阳解释，赵高却拒不接见。章邯的部下司马欣说，赵高是不会放过我们的，胜了他嫉妒，败了他治罪，何去何从，请将军三思。陈馀也给章邯写信，陈馀说，秦最冷酷无情，想想看吧，白起和蒙恬曾经立下多少汗马功劳，最后怎么样呢？死路一条。
为什么？功劳太大，封无可封，只好强加罪名。现在将军您可是有功一株无功一株，为什么不弃暗投明？难道看不出天要亡秦吗？于是章邯投降。军粮已尽的项羽也决定与章邯握手言和，两人相约见面互诉衷肠。说到赵高，章邯竟泣不成声。项羽安抚了这位过去的对手，他立章邯为雍王，并让他留在军中效力。雍在今陕西省凤翔县，春秋时期曾经做过秦国的国都，所以雍王其实就是秦王。章邯当然想不到，这很可能会是一张空头支票，因为项羽许给他的地盘马上就要归刘邦了。沛公入秦。刘邦是秦二世三年十月进入咸阳的。这事说来话长，项梁兵败被杀后，楚怀王迁都彭城，召开联席会议，决定西进攻秦，同时与诸将约定，谁能够最先平定关中，谁就是那里的王。怀王这话口气太大，此刻诸侯还很弱小，暴秦还很强大，章邯的气焰也还很嚣张，哪里谈得上先入定关中者望之，就算能也是期货或风投。因此响应号召的只有项羽和刘邦，而且态度最积极的是项羽，他说，我去，我和沛公一起去。怀王手下的老将却另有看法，老将们说，项羽这人太彪悍，也太残忍，所到之处无不烧杀掠抢，杀人如麻。上次屠襄城，竟然一个活口都留不下，后来又屠城阳。秦的人民已经被欺压得够苦的了，岂能在雪上加霜？不如派一位忠厚长者，扶义而西，以人抗暴，说不定能人定天下。他们的看法并不错，后来项羽屠烧咸阳宫室，所过无不残破，秦人大失望，便是证明。那么刘邦呢？刘邦当然也不是什么忠厚长者，项羽屠城阳，他就是帮凶，但他的作风确实跟项羽不同。刘邦入秦后，不但秋毫无犯，就连当地民众送来劳军的酒肉也都统统闭环。刘邦说，敝军粮草充足，不敢破费大家。这实在让人惊喜。更让秦人喜出望外的是，刘邦宣布废除秦帝国的所有严刑峻法。刘邦说，各位父老乡亲，过去的日子实在是太苦了，现在与诸位约法三章：杀人偿命，伤害罪和盗窃罪判刑，仅此而已。请大家放心，我刘季是来安良除暴的，不是来恃强凌弱的。不难想象，当时的民众肯定是一片欢呼。对于秦的官员，刘邦也没有进行报复。秦王子婴被妥善安顿，各衙门的吏员也照样办公，人民群众更是安居乐业。于是秦人唯恐沛公不为秦王。那么刘邦的成功当真是仁者无敌吗？也是也不是，至少不完全是。事实上，刘邦进入咸阳宫时原本是不想走的，那么多的奇珍异宝，那么多的美食佳肴，那么多的漂亮姑娘，哪一个不是他刘邦朝思暮想垂涎欲滴的？想当年他到咸阳服役，看见秦始皇就曾说过，大丈夫当如此也。现在可以如此了，岂有不尽情享受之理？因此樊哙劝他出宫，
他根本听不进去。最后还是张良说服了他。张良说，秦王就因为贪暴无道，秦王骄奢淫逸，您才得以入秦。因此我军胜利之后必须反其道而行，秦暴则我仁，秦贪则我俭，万万不可死于安乐，请沛公听从樊哙的建议。刘邦也想明白了，这会儿天下未定，政权不稳，还不是享受的时候，于是退出秦宫，还军霸上。而且他干脆大方潇洒到底，连劳军的酒肉也不要了。这其实正是刘邦的优点。是啊，刘邦这人既没有高尚品德，又没有一技之长，凭什么最后成功富有天下？因为他识好歹，而且一旦他接受意见，甚至会做得比你想要的还到位。正是靠着这一点，他步步走向胜利，也正是靠着这一点，他网罗了众多人才，比如利益姬。跟蒯通一样，利益姬也是纵横家，纵横家都是要靠三寸不烂之舌为枭雄们出谋划策、翻云覆雨的。但利益姬看不上项羽，却喜欢刘邦，所以刘邦路过他家乡高阳，他就去求见。刘邦问看门的，来的是个什么人？看门的说，看起来像是读书人。刘邦说，不见，老子忙着打江山，见什么读书人？看门的如实回报。利益姬两眼圆瞪，一手按剑说，滚回去重新禀报，老子是高阳酒徒，不是什么读书人。看门的吓得名片都掉在地上，连滚带爬回去禀告。刘邦便请利益姬进来。利益姬进去时，刘邦正大大咧咧坐在那里，让两个女孩子给他洗脚。利益姬也不下拜，而是拱拱手说，足下千里迢迢，是专程来助大秦一臂之力的吧？刘邦勃然大怒，破口大骂说，放屁，天下同心，苦秦久矣，这才有诸侯联盟，谁他妈的帮助暴秦？利益姬说，要灭秦就不该以这种态度见老先生。刘邦是实用主义者，变脸比变天还快，他马上起身穿好衣服，请利益姬上座，再三道歉，然后问策。利益姬的主意是拿下陈留。陈留即今河南省开封市陈留县，春秋时期原本是郑国的留邑，因为被陈国兼并，所以叫陈留。陈留是交通要道，又是天下粮仓。刘邦在利益姬的帮助下占领陈留之后，果然获得大量粮草和武器，变得兵强马壮起来。在陈留招兵买马、养精蓄锐后，刘邦西进到洛阳。这时张良陪同韩王韩城也来到刘邦军中，韩城留守杨迪，张良则跟随刘邦一起南下攻克宛城，然后向西北挺进，攻破武关，兵临瑶关。这就到了关键时刻，刘邦的打算是用20,000人进攻瑶关，张良却反对。张良说，现在秦军仍很强大，不可轻敌，瑶关的守将是屠夫的儿子，而事快总是要算计的，因此不如多设疑兵，虚张声势，然后让利益姬带着贵重礼物去讲价钱。利益姬也果然买通了瑶关的守将，那守将甚至还愿意与刘邦合兵攻秦。张良却不敢大意，在张良的建议下，刘邦乘其不备，一举大破秦军，攻下瑶关。瑶关是秦都最后的门户，瑶关失守，刘邦就顺利北上，从蓝田直逼咸阳，同时下令沿途不得掠卡。这时秦军已经完全没有了斗志，
子婴除了投降，别无选择。这就是团队的功劳。刘邦的团队好，运气也好，他的入秦可以说是捡了大便宜。因为巨鹿之战时，秦朝廷西起兵一章邯，帝国的主力部队都在巨鹿，反秦战争的主战场也在巨鹿。没有项羽在巨鹿的奋战，大秦实际上是不可能灭亡的。现在胜利果实怎么就成了刘邦的？这口气项羽无论如何也咽不下，他甚至还因此跟怀王结下梁子，后来他谋杀楚怀王也因为有此积怨。是啊，如果当初怀王派自己攻秦，哪有刘邦什么戏？但此刻他首先要对付的还是刘邦。正好刘邦也犯了错误，他听从一个小人的主张，派兵把住函谷关，以为这样一来关中就是自己的了。他根本没想到英布轻而易举就破了关，项军蜂拥而入，驻军鸿门，与刘邦的驻地霸上不过40里。当时刘邦军号称20万，其实只有10万，项羽军40万，号称100万。这是一种什么样的局势，傻子都能明白。刘邦只好去赴鸿门宴。鸿门宴，现在看来，鸿门宴的故事更像一个传奇。鸿门在今天陕西省临潼县的境内，北临渭河，南依骊山，原本是一个小村落。如果不是因为2000多年前的那个饭局，这村子恐怕鲜为人知。其实项羽原本也没打算请客吃饭，他已经下达命令，要在第二天一早就把刘邦灭了。这是他的真实想法，只不过不该让某个人得到消息。这个人就是项伯。项伯是项羽的叔叔，也是张良的朋友。当年项伯犯了杀人罪，是张良救了他。于是项伯连夜跑到刘邦军营通风报信，以免第二天张良与刘邦同归于尽。是的，他没打算救刘邦，只想救张良。张良却不肯独善其身，这一点项伯倒也能理解。张良如果不仗义，当年就不会救项伯。项伯既然赞许和感激张良的义气，也就不能不同意张良去打声招呼，不辞而别总不够意思吧。结果是张良把情况全部告诉了刘邦。刘邦大惊失色，张良问，沛公当真打算背叛项羽吗？这句话问得至关重要，因为他决定着张良的态度，也决定着刘邦的生死。麻烦在于，刘邦如果认账，就等于坐实了罪名，撒谎则无法取得张良的信任。刘邦该怎么回答？考验刘邦的时候到了。幸好刘邦的情商和智商都极高，他很明白这时最重要的是实话实说，自己诚心诚意，人家才一心一意，自己和盘托出，人家才全力以赴，但又不能没有退路。于是刘邦如实回答，确实有个小王八蛋给我出了馊主意，说只要把诸侯挡在关外，我就能在秦称王。张良松了一口气，因为误听谗言顶多算是糊涂虫，总比自作主张处心积虑要谋反的好，这就还有回旋余地。最重要的，这是实情。于是张良又问，老实说，沛公打得过项羽吗？刘邦沉默了大半天，然后说，故不能也。这里的默然良久，意味深长。
刘邦无力对抗项羽是明摆着的，为什么要沉默很久呢？盘算，评估，要面子，表示认真。但默然良久是真实的。接着刘邦问，为之奈何？张良说，也只能请项伯帮忙了。这时刘邦再次表现出他的情商和智商之高，他问张良，君与项伯谁的年纪大？张良说，项伯年长。刘邦立即表态，那我就把项伯看作兄长。显然这话是说给张良听的，因为刘邦并没有比较自己和项伯的年纪，意思也很清楚，我刘邦和你张良铁定是兄弟，你张良的哥就是我刘邦的哥，至于我和项伯谁的年纪大，根本就不重要。当然，以刘邦的沛公身份尊项伯为兄，也给足了项伯面子。刘邦不愧危机公关的高手。项伯也很快被刘邦搞颠。刘邦说，臣入关中秋毫不犯，查清吏民户籍，封藏库府财物，就是等待项将军来接收啊。至于派兵把守函谷关，那是防贼，哪里敢背叛项将军呢？这些话刘邦说的大言不惭。没错，一文不取，退出咸阳，还军霸上，都是事实，但真实的原因只有他和张良心知肚明，而张良是不会点破的。此刻的刘邦确实应该感谢张良和樊哙。项伯也全盘接受了刘邦这一套花言巧语，他只是告诫刘邦，明天一定要早早来向项羽谢罪。刘邦起身致敬说，诺。第二天，刘邦与项羽的见面气氛非常融洽，刘邦的态度自然是诚恳而谦恭，同时有一副老朋友口气。项羽则早已被项伯解除了思想武装，十分宽宏大量，他甚至还无意中透露了一个信息，刘邦军中有人告密。刘邦记住了这个名字，决定回去跟那家伙算账。项羽却很释然，也很放松。实际上，项羽下令旦日饷士卒，为击破沛公军，就因为有人密报刘邦意欲在秦称王，这才惹得项羽怒火中烧。也就是说，项羽的决定是激情杀人，不是预谋杀人。现在项羽既然没了脾气，哪里还有杀意？于是项羽请刘邦吃饭。至此，事情原本已毫无悬念，刘邦和项羽也大可觥筹交错，谈笑风生。谁都没想到这餐饭并不好吃。不好吃的原因在范增。范增是极力主张杀刘邦的。范增早就对项羽说，刘邦其人原本流氓地痞，他在老家的时候酒色财气无所不贪，这次进入咸阳居然秋毫无犯，这可是想要更大的东西啊，这样能够克制自己的人岂能不防。可惜这是范增的看法，不是项羽的。因此范增在席间频频使眼色，项羽视而不见，范增又频频举玉珏，项羽也视而不见。珏暗示决断，三举玉珏而不应，那就是没有决断了。范增只好自己动手。他出门找来项羽的弟弟项庄，要他进去舞剑，伺机谋杀刘邦。可惜范增的用心却被项伯看破，便也拔剑起舞掩护刘邦，项庄无法得手。张良却坐不住了，他出门去找樊哙。樊哙问，事情怎么样了？张良说，不好，项庄舞剑意在沛公。樊哙说，这可是生死关头，臣愿与沛公同生共死。
于是樊哙强行闯关进入帐内，与项羽怒目相向，头发向上直立，眼眶几乎爆裂。项羽按剑而起问：来者何人？张良说：是沛公的驾驶员和警卫员。项羽说：壮士，赐酒。樊哙拜谢，接过酒一饮而尽。项羽又说：给他一条猪腿。手下人就给了樊哙一条生猪腿。樊哙一屁股坐在地上，拔出剑来，在盾牌上切猪腿，边切边吃。在场的人一个个看得目瞪口呆，只有项羽大为欣赏。项羽说：真他妈的壮士，还能喝一杯吗？樊哙说：臣死都不怕，酒算什么？接下来樊哙长篇大论，慷慨陈词，痛斥项羽。樊哙说：秦王有虎狼之心，杀人唯恐不多，刑律唯恐不酷，这才众叛亲离。现在沛公奉命入秦，封官以待将军，劳苦功高如此，未有寸土之风，凡有性命之忧，天理何在？将军听信谗言而欲诛有功之人，又岂非亡秦之序？项羽无言以对。接下来的故事很简单，刘邦借口上厕所溜之大吉，留下张良继续攻关。临走时，刘邦还为是否告辞而犹豫，樊哙却说：大行不顾细谨，大礼不辞小让，现在人家是菜刀和案板，我们是鱼肉，告什么辞？刘邦很以为然，一路小跑回到军营。鸿门宴就此落幕。败亡倒计时。鸿门宴的故事留下了许多谜团，其中最让人不解的恐怕还是项羽为什么不杀刘邦。是啊，为什么呢？原因很多，但樊哙的闯入应该算一个。事实上，此前对于杀不杀刘邦，项羽还在两可之间。范增频频示意，他装没看见，但项庄舞剑意在沛公，他并不阻止。项伯舞剑掩护沛公，他也不叫停。刘邦的命他交给了天，然而樊哙却让他大起喜爱之心。因此对于樊哙的痛斥，项羽不但没有发怒，反倒决定不杀刘邦。显然项羽此时已忘了天下之争，也忘了自己的面子，他心中只是充满了对一条硬汉的崇敬和赞赏。这是英雄对英雄的惺惺相惜。的确，是英雄就该敬惜，哪有谋杀的道理？就算要杀，也得在战场上堂堂正正的拼杀，又哪有在自己军营里酒席上鬼鬼祟祟杀人的道理？那也太掉价了。显然，这也是一种孩子气。项羽确实孩子气，包括他的杀人也是。他一辈子杀人如麻，但往往是一时兴起，很少出于政治需要，有计划有预谋的杀，跟范增的老谋深算完全两样。结果是该杀的没杀，不该杀的乱杀，比如屠城。实际上孩子的天真就是不懂事儿，因此孩子往往残忍，他们会满不在乎地弄死一只蝴蝶，因为他不觉得这有什么了不起。但如果你明确告诉他这是犯罪，再要他去做，他就下不了手。所以项羽能屠城，不能杀刘邦。甚至就连当年分配任务时，项羽提出愿与沛公入关，也是孩子气。
他的目的是要为项梁报仇，并非怕刘邦抢了先。所以诸侯联席会议不同意，他也就不再坚持，因为他根本就不相信刘邦那笨蛋也能打败秦军。但是当他听说刘邦先入关中，珍宝尽有之时，便恼羞成怒，暴跳如雷，恨不得马上杀了刘邦。这跟一个孩子被抢走了玩具要嚎啕大哭没什么两样。所以刘邦把玩具还给他，他就笑了，还要请刘邦吃饭。孩子就这么豪哄，难怪范增要说庶子不足与谋了。范增说的臭小子是谁？项羽、项庄？可能都是，也可能明指项庄，暗指项羽。不过就算明指项羽，他也不在乎，因为他的心已经飞回了彭城。在屠杀了咸阳人民，烧毁了咸阳宫室以后，项羽决定带着抢劫来的财宝和女人回彭城去。有人劝他说，关中沃野千里，易守难攻，是周秦两代的发祥之地，建都于此可以称霸天下，为何还要回到彭城去？项羽却说，富贵了而不回故乡，那就好比穿着漂亮衣服在黑夜里走，谁看得见？这就不仅是孩子气，简直堪称孺子不可教也。于是有人评论曰，大家都说楚人是大马猴戴高帽子，果然。项羽听说后也不含糊，直接把那人扔进了油锅。谢谢项羽，他现在已经为我们留下了四个成语：破釜沉舟、坐壁上观、衣锦还乡、沐猴而冠。不过项羽回家之前还有一件事情要做，这件事就是分封诸侯。这事非做不可，因为此刻的情况跟秦初不同，秦是灭六国而得天下，当然可以不再分封，现在却是六国灭秦，岂能由谁独吞？但怎么封，谁来封，是个问题。楚怀王的意见是照以前的约定办。项羽当然不能同意，如约就意味着刘邦成为天下之王，这哪是项羽要的结果。于是他决定分三步走。第一步，宣布立怀王为皇帝，这时已是帝国时代，立皇帝并无问题。但秦始皇叫秦帝，楚怀王就该叫楚帝，然而项羽却叫他义帝。义有假借的意思，比如义父、义子、义耻、义之，所以义帝就是假皇帝。既然是假皇帝，就管不了真问题。项羽便对将领们说，怀王是我家项梁立的，一点战功都没有，立他为义帝已经很够意思，灭秦定天下都是诸位和兄弟我的功劳，所以应该我们自己分封。将领们都说很好，项羽便分封了18个诸侯王，这是他的第二步。第三步是自称西楚霸王，都彭城。这样一来似乎就回到了春秋时代，天子、霸主、诸侯共享太平。可惜项羽的这个政治模式实在不伦不类，分配的结果也不公平。项羽倒不自私，他自己的地盘并不大，楚军集团的将领也只有四人封王，然而他分封的方式和原则却没有章法，既有孩子气又有防范心。比如刘邦是第一个入秦的，即便不能如约让他望天下，至少也该让他望关中。然而怎么样呢？刘邦被封为汉王，拥有巴、蜀、汉中三郡，都南郑。其实就连汉中这地方也是刘邦通过张良向项伯行贿走后门才得到的，项羽封给他的
原本只有巴和蜀。当时巴郡和蜀郡北阻山险，东扼三峡，穷乡僻壤，历来被当作流放罪人之地，岂能用来酬劳大功臣呢？这也未免太霸道了吧。不过刘邦很清楚，现在不是讲道理的时候，项羽也不是讲道理的人，他只能忍气吞声，先去汉中再说。汉元年四月，也就是秦帝国灭亡半年后，各路诸侯怀着不同的心情走向自己的封国，项羽也动身回彭城。这时的项羽心中一定充满衣锦还乡的得意和喜悦，完全不会想到自己的败亡其实已经进入倒计时。